Hello，大家好。这两天呀，天天下雨，今天口上停了一天。但是呢，这个地里的这个杂草啊，今天没法拔，因为这个下完雨之后啊，这个土啊特别黏，没法拔草。这家伙，这杂草长的呀，看看这垄沟里的这个杂草。哎呀，下雨了，没法除草啊，这土都是黏的呀。我发现这个杂草啊，比这个蔬菜长得还要快。你瞅瞅，这都是啊，这是。今天在冰箱里啊，翻出来这么一个东西，这是之前冻好的，大家猜猜看这是什么？这个可以做酱汤，还是老规矩，还是酱汤。这个就是我之前冻过的这个冻白菜，先给它弄化了之后，然后一会儿给大家做个酱汤。冻白菜已经化了，然后呢再给它洗一洗。哎呀，我想问问呢，这是什么天气呀？啊，这又下上了，刚才还好好的，完了。刚刚我把这个鱿鱼啊手术完了之后呢，切成小丁儿，然后呢又把这个酸了的这个辣白菜呢也切成小丁儿，然后刚倒进这个盆里，然后加了这个饼粉，这个是叫不倒翁的，然后呢倒完之后呢开始搅拌均匀。放点细盐，来点牛肉粉，最后再来点香油，少来点就可以。还没等煎这个饼呢，这个香味就出来了，不行，流口水了。开饭喽！今天这个天气啊，还是大酱汤，没办法。这两天天气啊特别冷，哇，这个冻白菜的这个大酱汤确实不一样。今天做这个什么都没加，连这个辣椒面也没加，就是大酱和这个牛肉粉。哎，冻白菜。还有一种那种自然的味道，冻白菜它本身的味道，然后加上这个大酱的味道，它们俩这一融合呀，真的这个味道，哎呀，别提多香了。然后今天呢做了这么一个海鲜饼啊，放的这个鱿鱼切成丁，还有这个酸的辣白菜，到现在还没尝呢，我也不知道什么味儿。
看能不能成功吧。不错，外酥里嫩，味道呢偏稍微酸一点，然后中间掺杂着这个鱿鱼的这个海鲜味儿，特别不错，算是成功了。现摘的，在地里。泡着饭吃，好吃。这海鲜饼让我干光了，太好吃了。今天给自己做了一个这个冻白菜大酱汤，还有这个海鲜的一个饼。海鲜饼呢已经让我造光了，但是这个大酱汤啊确实太多了，我一个人喝不完，留着晚上吃吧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